咳嗽变异性哮喘临床特征一：持续咳嗽4周以上，清晨和或夜间发作，咳嗽剧烈影响休息。2、运动后咳嗽加重，刺激性干咳，没有痰液，除非合并感染。5、对支气管扩张剂可以使得咳嗽明显好转。6、往往有过敏性病史和过敏性疾病的家族病史，所以很多家长会咨询医生，明确告诉医生，孩子只在夜间刺激性干咳，白天很少咳嗽，运动后明显信息时，往往需要考虑此病，但也需要排除其他夜间咳嗽剧烈病因，如上气道咳嗽综合征、胃食道反流等。1、吸入性糖皮质激素，减少支气管黏膜炎症渗出口高敏感。2、吸入支气管扩张剂，减少支气管痉挛，减少气道阻力。4、尽量减少孩子感冒和受凉。5、对于咳嗽症状控制不理想的，可以检查过敏源。6、减少二手烟和油烟刺激气体和冷空气暴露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